梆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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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就有点像那种长号的那种，前面有个长号啊，就那种好像那种很多个就乐队啊，你可以想象乐队的时候，嘣嘣嘣，这一个镜头一切到那个小提琴，嘣一下切到那个大提琴，最后谁是在做一个环就嘣嘣嘣嘣嘣嘣嘣，那种感觉啊，你明白？